哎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小伙子，你给我叙述一下你最不舒服的感觉是什么？就是喉咙里都是痰，就是咳嗽的那个声音都很有痰的声音，然后有很多鼻涕。你再伸一下舌头。好了，可以了，收回去吧。然后你吃东西，你认为比较喜欢吃什么呢？比较喜欢吃青菜。小伙子，听我说，习惯可能跟我说，要如实的说，多配合，一定要把情况弄清楚，这样呢，对你的病治疗就能够缩短时间。所以我说，咱们尽量把情况能够叙述清楚。像你刚才你爸爸说，螃蟹，对吗？刚才还说吃什么来着？喜欢吃零食。对，我问的就是这些问题，我要让你控制的也是这些问题。你如果吃我的药，你还那么吃的话，即便我短时间把你的问题控制住了，过一段时间这些问题又跑回来还找你。所以吃我的药，一呢把情况反映清楚，再有一个控制饮食。刚才咱们说的小零食、含糖量高的这些东西，包括那寒性的东西，像你爸爸说那螃蟹，好比说水果里边的西瓜、哈密瓜、葡萄梨、生黄瓜，尽量不吃。